来的供果当天没有供，同修就先放冰箱了，但是冰箱当中有荤食，这样的水果第二天拿出来还能再供菩萨吗？擦干净吧，好吧。哦，好的。如果他有塑料口袋包的就好一点，没有塑料口袋包就不行了。它这个任何的苹果的这种外表皮啊，它全部有像毛孔一样的东西的。好的，感恩师傅。